国防方面的消息，即国军向美国来采购即66架即 F-16V 的战机，拍算即2026年全部拢会交机。啊，头一架主本是今年第四季爱出厂，即马是改做明年第三季才出厂。国防部长邱国正来证实讲，开始时间有前着。另外，针对着即共军即马正接交了咱东部的海域甲空域，有哪指出，即马中共的演练就是看想要啊组织国外的即军方有。介入啊！国军有奈个这个部分，但于今年汉光演习的兵机推演，因应共军威胁，国军向美方购买66台 F-16V 战机，预定2026年全部交机。按过购买进度，听讲有变化。头一台原定今年第四季出厂，改做明年第三季才出厂。国防部长邱国正初时证实，战机交付延期，按过国军有备案来因应。F-16 零部件。给我们优先提供，还有我们自己也要把这个妥善率要提升。另外，它对于洛马公司因为它是这个民间的嘛，它的美方的官方又出面要求，而且要它做一个适当的处理。邱国正讲，66台 F-16V 也是会在2026年全部到位。空军指出，第一代甲第二代战机明年会同时出厂。李伟是关心目前有偌济重大军购延期，邱国正解释，部分军购按延期，按过到尾样交货时间拢无改变。F-16用的 AGM-154C 这型弹药，它是要延2年。那其他的部分，其他它都会在最终结案年度以前交货。国军三大主力战机换上2000，已经服役20多年，机型老旧，造成飞管压力，是不是会升级还是态度？邱国正是讲，目前是还未定案。若是中共无人机交代，立委认为是新形态冲突。若是国军采购4台 MQ-9B 无人机，都要等候到2025年交机。国家共军一直扰乱东部海空域，恐惊影响咱方战略的保存。邱国正指出，中共有两大目的：一个拒止外军嘛，一个就对我们东部地区，因为造成很大的威胁。汉光也是科目，也是因为这个来做个调整。美方怎么样协助我们反制？周遭的国家能不能协同 ？MQ-9 能不能从日本起飞 ？MQ-9 能不能从韩国起飞？刚才讲的这些议题，通通有在里面。美国25间军火商来台湾协谈合作生产无人机，嘛重视 AI 的领域，再去拜会奥义智慧科技，就 AI 的治安防护来交换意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